好，来继续来看这个农委会伫个宜兰大坵溪沙丁坪来打造这种石坎式的农用的水池啊，配上着四周边的落雨松，一到寒天，这个叶啊转红是有够水的水。地主是开放予民众免费来参观，但是煞予地主非常的困扰，讲这个车拢乌白共停，交通真混乱，还阁有也未开园咧，都有民众讲偷走入去翕相。地主讲，打来要考虑是毋是要来做管制。几啊层水池啊，小桥流水，营造出美丽情景，边还有规片落雨松，小水嘛自青色变做黄红色，照伫园区内底，美丽情景，予宜兰的三站坪变做真情的新景点。当然漂亮啊！我们下雨天都豁出去来了。水池边的游客来和美景翕相，就算落雨嘛无减少因的热情。今年3月约未完工的时，都有真侪人来翕相。正式开放了后，嘛出现未少乱象。拢歹势，你看这。地主讲，才开放2天，草波动，大家拢无草啊！真侪人唔拿车辆违停，甲停车场的出入口拢拆掉咧。还有民众一透早通知地主开门，甚至头班弄作物。嘛，拢到等做有知影我等咧，就甲我卡。啊，要转要食饭，过1点钟也袂当转食饭。就我大这拢无办，拢有办了了啊。免钱开放，互人参观，颠倒也未少麻烦，互地主真无奈。嘛准备向水保局建议进行人潮的管制来收钱，互大家参观品质会当有保障。